我在凯达格兰大道，我在凯达格兰大道，我的故乡福尔摩沙，我的故乡福尔摩沙，在我心中有我的祖先和历史，在我心中有我的祖先和历史，在我身边有我的家人和朋友，在我身边有我的家人和朋友，在我眼前有我的梦想和未来，在我眼前有我的梦想和未来。祖先的土地不该被贪婪的政客践踏，祖先的土地不该被贪婪的政客践踏，家人的幸福不该笼罩上未知的核灾，家人的幸福不该笼罩上未知的核灾，孩子的未来更不该永远与核废料相伴，孩子的未来更不该永远与核废料相伴。我们有权选择明天的生活，我们有权选择明天的生活，也将勇敢承担自己的责任，也将勇敢承担自己的责任。非核家园不是虚幻的理想，非核家园不是虚幻的理想，是我们生命的实践，是我们生命的实践。我们共同宣誓，我们共同宣誓，监督政府，监督政府，拒绝独裁，拒绝独裁，终结核电，终结核电，永保台湾，永保台湾。我们谢谢两位青年的代表，我们也给自己一个掌声鼓励，非常谢谢大家，我们再一次的举起反核旗，我们也谢谢台上的这。